梁九公！记得这曲《牡丹亭》吗？何十里，你是真的何十里？你终于来看朕和20年了，你和一日仍还好吗？我们都好，只是这20年来，朕无时无刻不在挂念你，何十里。皇上，你还记得这个是什么吗？这是你我定情时的信物，朕当然记得。可它已经不属于我了。你为何这么说？皇上不是已经把它送给另外一个人了吗？朕只是一时把它当错了眼。可它毕竟不是臣妾呀。曾经你说过你只爱我一个，可你却把我的定情信物转送给了他人。不，朕一时糊涂，朕一时糊涂。何十里，朕的心只有你，朕只爱你一个人。何十里，何十里。皇上，你可曾想到那个姑娘和八阿哥就是当时的我们呢？认定彼此就是一生的所爱。我
皇上为什么要拆散他？朕想你，好想你。皇上，你还记得臣妾最爱《牡丹亭》里的哪句话吗？情不知所起，一往而深。生者可以死，死者可以生，生而不可与死，死而不可复生者，皆非情之至也，皆非情之至也。皇上，臣妾虽然走了，可是我留给你的孩子，那就是我的重生啊！皇上万万不可因为臣妾徒添更多的烦恼和痛苦。阿史丽，若你是重生，朕从此以后不踏后宫半步。若这只是梦，朕不愿意再醒，不愿意再醒。臣妾要走了。不，阿史丽，阿史丽，太子从小就没有了额娘，我希望皇上能够百般的疼她爱她。你不要离开朕，阿史丽。皇上，你能答应臣妾不要阻拦八阿哥和姚君的婚事好吗？皇上，臣妾真的要走了。你不要走，朕答应你，朕答应你，阿史丽，朕都答应你，阿史丽，朕都答应你，不要走啊，阿史丽。皇阿玛同意了，走啊，走！喂，喂，你不要走！皇阿玛，皇阿玛，我们都看见了。是你。谢皇阿玛成全。刚才的事。设计朕，你们竟然设计朕，你们在设计朕！皇阿玛，您的乍见之欢，却是儿臣的一生挚爱。胆子太大了！皇上，请皇上息怒，我们做这一切别无他意。一切都是为了八阿哥和姚君呢。好啊，好啊，你，还有你，令人啊，那幅画像，是你额娘留在这世间唯一的纪念。你竟然。你们，这是在把朕的心呢？皇上。
错了。皇上乃一国明君，何错之有啊？皇上，不不不不，朕也是一个人，是人就会犯错。皇上，奴才的错，千错万错都是奴才的错，奴才才是那个最该死的人呢。皇上，九公啊，朕是不是一个薄情寡义之人呢？皇上，皇上乃一国之君，对天下众生皆有大爱，薄情寡义，奴才不知从何说起呀，皇上。朕问你，倘若你看到了一个跟你爱的人长得一模一样的人，你会不会认为这是上天重新给你一个弥补的机会？皇上，回皇上话，奴才怕是没有资格谈这儿女之情啊。你不懂朕。皇上，要说这世间奴才唯一牵挂的女人就是奴才家乡的老母啊，皇上。七年前皇上带着几位阿哥出宫避暑，途中曾给过奴才特赦了一段时日，让奴才回家探望老母。可是奴才来回也就只有一个时辰的时间，奴才的家乡有条河，河上并没有桥梁，奴才这一路就只能跑啊跑，一直的跑，游啊游，不停的游。朕记得，朕记得。哦，朕忘了问你老母如何呀？奴才回皇上话，奴才一路跑回家以后才得知老母已于五年前病逝了，只因身感小疾，久病床前无人照顾，这还是在一年后才在屋中被人发现。怎么会如此之惨？皇上，奴才知道，即便是在这世间碰上一个长得极像母亲的人，但是奴才的这份孝心也再也找不回来了，皇上。朕懂了，朕知道了。起来，起来吧，朕不治你罪了。谢皇上，谢皇上。还有，朕要修复你老母的故居，在你们家乡建一座望母桥。奴才谢主隆恩。启禀皇上，太子和八阿哥在殿外求见。
两位阿哥已经跪了一个时辰了。在朕还没有想好怎么处置他二人前，让他们跪着吧。这。皇上，四阿哥求见。禀皇上，惠妃娘娘求见。他们这是怎么了？是排着队想看朕的笑话，啊？还是想一一让朕给他们治罪呀？不见。那皇上，姚君姑娘，您肯定也是不想见了吧？谁？姚君姑娘。罪人姚君参见皇上。把头抬起来，抬起来。看着朕，看着朕。是不是很怕朕？罪人姚君自知犯下欺君之罪，罪不可赦。此事与太子、八阿哥无关。皇上要杀要剐，姚君无怨无悔。为何？因为您是皇上。因为我是皇上。你们怕的是皇上。朕的和事里就从来不怕朕，因为他知道朕是一个人，是一个内心孤独、渴望真心的人。而你们竟然敢冒充皇后与朕追忆往事，让朕悲痛欲绝，你们这是在戳朕的心窝子。你们于心何忍？你们居心何在？你们良心何安呢？姚君为了一己私欲，故出此下策，恳请皇上赐死。你以为死了就能让朕免去相思之苦了吗？朕问你。你怎么知道牡丹亭里那句朕最喜欢的话语？当时间人们谈论起您和皇后的时候，都会说起这句话。牡丹亭里的杜丽娘都能缓缓重生，与柳梦梅在一起。那天朕以为你回来了。朕的和珅里回不来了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你是新一个刚刚出生的孩子，和兴奋等待的爱人就这么撒手人寰。姚君相信皇后娘娘一直都在，只是她再也没有机会
与他的爱人所说。不要再说了，不要再说了。你不是他，你不是他，不是他。朕放不下，朕放不下。姚君自知身份卑微，才疏学浅，不能与已故皇后相提并论。若能与已故皇后长相有些相似，那是姚君多少事都修不来的福分呢。若姚君死后能有福分见到皇后娘娘，姚君定向皇后娘娘磕头认罪。只是恳请皇上，希望皇后娘娘能够安心。若知道皇上龙体安康，不要因为此事而徒增烦恼。姚君愚笨，不知该用何种言辞能够让皇上放下悲伤。不悔此生终身情，甘愿孤旅自飘零。不悔此生终身情，甘愿孤独自飘零。罢了，朕不愿意再纠缠此事。嫁入皇宫，不知你姓，还是你命。永远记住朕跟你说过的话，在这深宫里，要揣着明白装糊涂，没有人能够真正明白你的心，让你过得自在。姚君谨记皇上教诲。朕还有一个请求，能不能让朕青白凋零我此人，地宫无非错对在梦里失魂。只惜怎怪年轮独留一身，情恨自多气盆，已无人称，俯首难敌世人，安心自问。走，走。怨天尤人，无奈心神，只留一道空门。宫廷幽深，绝口不提悔恨。虚度青春，一拜天地。看流年回响，水尽风轻，当时的我们一笑。二拜高堂，一目人生，俯首难敌世人，扪心夫妻对拜，你爱我有几分。如若一生，却终究白发，掩盖青丝，辜负了眼神。怨天尤人，无奈心神。今日我与姚君仓促成婚，在场的各位都是我至亲至信之人，从今往后你就是我的福晋了。以后不论是顺境还是逆境，我都一定会好好呵护你，珍惜你，爱你。姚君有幸能得到八阿哥的垂爱，执子之手，与子偕老，姚君愿意一直追随八阿哥。
永不相负。纳兰性德拜见太子、雍亲王、成郡王、八贝勒。臣妾恭祝太子、雍亲王、成郡王、八贝勒万福金安。今天是我们大喜的日子，你们就不必多礼了，起来吧。谢八贝勒。谢八贝勒。纳兰公子怎么来了？纳兰家的义妹要嫁给八贝勒，纳兰家怎可不派出代表？见过纳兰哥哥。你可不要委屈了我妹妹啊。你放心，我今后一定会守护她一辈子的。现在我宣布八弟和姚君圆满礼成，所以送入洞房。哦哦，走喽。舒言妹妹，你还好吗？见过纳兰公子。舒言妹妹这样叫我就显得生分了，我还是希望你能像以前那样喊我。我以前如何喊你，我已经不记得了。妹妹近日过得还好？我很好。哥哥跟嫂嫂呢？很好。那就好。可有子嗣？尚无。妹妹与太子呢？你就是年淑媛。是。常听夫君提起妹妹，既是夫君的妹妹，那自然也是我的妹妹，以后我们可以姐妹相称。我未来的太子妃怎么能跟你姐妹相称呢？参见太子。起来吧。谢太子。年淑媛以后可是母仪天下之人，你们对她要尊重一些。是是。看到哥哥跟嫂嫂过得很幸福，淑媛也很开心。纳兰公子看到我们如此幸福，一定很开心吧？是的。我可没有辜负我们男人之间的约定啊。太子，我们走吧。恭送太子。下次你不许再与纳兰性德说话了。我与他毫无瓜葛。我相信你，我也相信自己有这个能力能够拴牢你的心。圣旨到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八贝勒胤嗣目无尊长，私自完婚，有悖祖宗纲常，罚其与福晋姚君不得再擅自入宫面圣。因年淑媛从旁煽动太子、成郡王制造事端，欺瞒于朕，朕心甚寒，勒令太子应人，成郡王应旨，尽足于斋宫反省思过，将年淑媛押入大牢，不得有误。
情是分带一人渐渐变路人，安逸无声一色拂过了清晨，有缘吹敲宫门，谁人默默体温，爱过一抹红尘，花无成蝶轻摆凋零我自认，地宫无非错对在梦里失魂，只惜怎怪年轮独留一身，情恨自多几分，一目人生独守难敌世人，扪心自问你爱我有几分，如若一生却终究白发，掩盖青丝辜负了眼神，怨天尤人无奈心深，去留一道红痕，宫廷有深绝口不提悔恨，虚度青春看流年回响，水尽风轻当时的我们一笑倾城，轻摆凋零我自认，地宫无非错对在梦里失魂，只惜怎怪年轮独留一身，情恨自多几分，一目人生俯首难敌世人，扪心自问你爱我有几分，如若一生却终究白发，掩盖青丝辜负了眼神，怨天尤人无奈心深，只留一道空门，宫廷有深绝口不提悔恨，青春看流年回响，水尽风轻当时的我们一笑倾城，一目人生俯首难敌世人，扪心自问你爱我有几分，如若一生却终究白发，掩盖青丝辜负了眼神，怨天尤人无奈心深，只留一道空门，宫廷有深绝口不提悔恨，虚度青春看流年回响，水尽风轻是的我们一笑倾城。